哎，又报废一个。哎，呀，前段时间扔这个国产电锤，现在进口品牌的、国际大牌的这个锂电锤也扔了，啥问题啊？那没办法呀，去修说是控制器坏了，换个控制器200-300，那谁修得起呀？那你不找我吗？这玩意儿多少钱他说修一下260。？260，60块给你解决问题。来，这种博士的电锤在我们这儿还叫个事儿吗？松掉机身螺丝，打开外壳，熟悉的配方，熟悉的味道，中国小妙招，给它安排上。200-300扔掉，小妙招给它安排上。焊上正极，焊上负极，焊上电机，3根电机线，通上绝缘管，插上开关线，所有线头呢给它复原。所有线路复原以后呢，装上壳子，扭紧螺丝，插上电池，完美复活。OK， 来，好了，给我顺便加油保养一下呗。加油保养1分钟。这电钻档位，夹住开关，红色按钮捅到底，旋转拔出，拿出我们的小支装的电动工具电吹电工专用保养油脂，出口德国的啊，绝对好油。怼上去，扭到底，哎，全部挤进去，按钮放回去，不要按到底，夹住，红色按钮捅到底，旋转，电钻。电锤让它稍微打一下，让它油脂在里面充分润滑。插上钻头，带你去试机。真够有劲的，行吧，60块钱给你解决大问题。师傅真有手段。嘿嘿嘿。